感觉还是有一点发烧，今天已经是第3天了。昨天晚上量了一下，还有38度，又吃了2片普热西疼。然后我弟还有我妈都让我去我们街上的那个小诊所打针，但是我不敢啊！我真的有20多年都没有打过针，而且看了很多那个帖子，就是说小诊所的针用的比较猛。我本身自己又是过敏体质嘛，所以一直不敢去。但是现在还是觉得不舒服。没在楼上，应该是昨天晚上量完以后忘在楼下了。我喊一喊我侄女，让她给我拿一下。你在楼上？你去那个楼下给我拿一下那个体温计去。昨天晚上量的我拿上来了，谢谢。你上完厕所回来啦？是的，那幺妹呢？俺都要了，正在上班。要吃饭了是不是？是的。啊，我量一下。你在楼下干啥呢？着嘞？啊，就那哥先着了，你竟然还在着？这是我昨天量好的38度。走开了。好高。还有37度3呢，这边37度1，我量一下你。让我侄女也试一下，我好像还是有点低烧。多少？36度3。36度3。36度3。那我还是低烧。刚刚量了一下，还是有一点低烧，都连着3天了，就一直不好，也不知道啥原因，主要是没去市里面，也没法抽血，实在不行今天就听他们的去打一针吧。先做做心理建设。我妈刚刚在楼下，他们喊我的，准备去街上去打针了。我真的属于那种还没打呢就已经开始紧张的人。嘟嘟，妈妈要去打针了。我也想去。你也想去啊？可以，那你今天看妈妈怎么打的，好不好？好的。你看，你姥姥都已经等着我们了，这还有一个。好，我们要到了。这2个小朋友比我还快。好多人。哦哟，这么多人呢，这还得排队啊。刚刚跟医生说了一下，已经3天了吧，然后吃了退烧药，现在还是有点低烧。等一会儿就问一下他，再打一针或者是怎么样，还是再拿一点药，拿的药也快吃完了。在配药呢，这是配的啥？咳嗽药吗？是的。这是给我打的啊。这就开始给我配了，医生都没问，直接打。这个就是等一会儿给妈妈打的，害怕呀？有，你看。我紧张。我也紧张。我也紧张。我等那个女医生给我打，不是的，是那个，我等女医生给我打，女医生在配药。刚刚。我害怕啊！来了。来了。小姑已经进去打针了，她的叫声也是非常的多。你这疼，我都要哭了。扎的时候不疼，但是推药的时候超疼。你干嘛？揉一下。哦，谢谢，他要给我揉一下。你给俺算算总共多少钱啊？好了，算一下多少钱？50整是的。好，好了，给你买好了。打针都10块钱是吧？还是打针便宜？打一针10块，打一针是10块吧？20吧，应该是20，然后这15，这15，正好50。一针是10块吧？对呀，是10块啊。我打好针了，确实是便宜，一针就10块钱，而且我感觉是好多种药在一起，组合拳。我们现在准备回去了。天哪，我只能说是神了！小诊所的这个针啊，真的是太有效了。简直了！我中午打完，一直到现在晚上，下午又睡了一觉，没有再起烧，而且咳嗽基本上好了。上午的时候，我有问医生，我说这个针里面都有什么？他说有退烧的，有治感冒的，有抗病毒的，还有可以管咳嗽的，多管齐下呀！我都害怕以后回了杭州，如果说再生病的话，吃药还有没有用？总不能说又跑来打针吧？我感觉下药下的好猛啊！这也是其实我之前不太想打针的原因，但实在是没办法，太难受了。希望明天起来就好的更彻底了。好啦，今天就先分享到这里吧，拜拜。